夫人、6大顾问及夫人，还有总经理，还有所有的伙伴，大家午安！午安！我是梅凤体系，我来自平镇的黄燕珍，我是从事旅游界，因为长期的工作，的劳累呢，以致免疫力下降，所以我有高血压，严重到呢进了急诊室2次。今天我的子女翠君介绍我吃的普众的产品，张之毅跟康贝尔，让我找回我的健康，而且我也把我们的普众的产品介绍给我周遭所有的好朋友，也增加了我的收入。谢谢呢，我要感谢的就是清贤、淑芳、梅凤，还有呢品维、翠君的带领下，还有我们下线唐线的鼓励，谢谢你们，也相信我能做到，你们一定也能做到。各位伙伴，大家加油吧！谢谢，谢谢得奖者的分享。